变化球挥棒落空，再见三振。球场上一片蓝海，二号在台中洲际棒球场进行中华职棒冠军赛第四战，蓝米狗桃园队中场以4-2拿下比赛胜利，并以4-1成绩击败中信兄弟队，拿下队史上的第5座冠军。挥舞旗帜，拿起手机拍照留念。五号中午，蓝米狗桃园队球员以及教练团坐上吉普车，从桃园国际棒球场一路游行到市府广场，沿途受到球迷夹道欢迎，热情欢呼。他们的表现，还蛮好的，就看想看看了。刚好放假，然后就刚好来这边看。我们就王柏龙吧，因为他打击很不错，可以跟他学习。他最好是准备。今年中职冠军战，陈俊秀、林成飞表现最为亮眼。陈俊秀4战10安打，打破张泰山轻安打数安打纪录，夺下总冠军 MVP。而今年20岁的林成飞，则是以8分打点打破中职冠军战单场最多纪录。因为身体状况其实都还不错，那在球场上表现还是有学长帮忙了，因为他们都会提醒我不要紧张，很团结，都很自发，而且都互相鼓励，所以。变成说我们在团队的比赛就会变成比较团结这样。游行终点站桃园市府，台上的球员开心的向台下球迷互动喊话，感谢球迷的支持，而现场也聚集近千位球迷，也和球队一起分享夺冠喜悦。记者陈娜打 Q 桃园市采访报道。